阿雄，阿雄，给你带了早餐，快过来吃。阿雄，今天能不能早点回家吃饭呀？今天我去看一下，农场的事情忙完了就回去。你跟妈先吃。啊，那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今天什么日子吗？不是谁的生日啊？今天是我们的。对对，我现在很忙，有什么事情等我忙完再说。珍珍，您先回去吧。哦，好吧。今天是我们的结婚纪念日啊，我怎么能忘记了？儿媳妇，你干嘛呢？家里那么多衣服都没洗，还不赶紧去？还有空在这边玩？婆婆，今天是我跟阿雄的结婚纪念日，阿雄竟然给忘记了。还有这种节日吗？莫名其妙。是啊，婆婆。忘了就忘了，有什么好过的？回去洗衣服吧。知道了，婆婆。臭小子！妈，怎么了？你怎么把跟珍珍的结婚纪念礼都忘了？怎么可能？我只是假装忘记了，准备给她一个惊喜。你呀、啊、你，怎么跟你爸一样，竟爱整些花里胡哨？妈，帮我个忙呗。这样子。瓜哈密瓜不爱我，你是傻瓜。喂，阿雄，今天是我跟珍珍的结婚纪念日，你帮我把她约出去玩，晚一点再回来。哦，好，那我现在去找珍珍。嗯，谢谢。珍珍，天气转凉了，我们去逛街吧，陪我去买几套新衣服。可是我衣服还没洗完呢。你先放着嘛，我们早去早回啊。儿媳妇，你去吧，衣服我来洗。好的，婆婆，那待会儿回来我做饭。没事，你放心去吧。走啦，珍珍。哦。青春火风。老婆婆跟阿雄怎么都不在？去哪了？珍珍，新年你快乐！这是我事先答应你的，咱们的木雕合照。这是我送你的礼物。我还以为你不记得了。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我怎么能忘记呢？赶紧去试试新衣服吧。好。怎么样，好看吗？
给我买啥？我还有衣服穿。什么可能没买呢？这不冬天到了，就给妈准备了套保暖衣，加暖的可暖和了。还算你有良心。你们先坐下来吃饭吧。我不，你要去哪里？坐下一起吃饭。你们两次给你们点时间过过二人世界，我厨房里面留了饭的。婆婆，坐下来一起吃，怎么能让你自己去厨房吃？再说了，我已经习惯了有您在。就是了嘛。那行吧。珍珍，送给你。阿雄，婆婆，谢谢你们，能跟你们成为一家人，是我最幸福的事。也是我最幸福的事。嗯，我们也要一直陪在婆婆身边。行，只要你们不嫌弃我这个大灯泡就行。怎么会呢，婆婆？